知道了。去。事儿还挺多。终于见到您本人了，久仰大名啊！您这一来，我这公司都蓬荜生辉。哦，我姓宋。啊，对，我秘书跟你说了我们公司的需求了吧？宋老板，你的手很粗糙，还有刚才你那握力，不像是坐办公室的人呀。嗨，这最近啊是比较流行在什么高尔夫球场谈生意，我这也不会呀，所以就找了一个教练，天天在这练习场这挥来挥去，握来握去，这手就练成这样了。你是从哪儿听说我的？哎呦，这话说的，整个宁江谁不知道您胡一刀啊？不但技术一流，而且所有的货都是现货现做，不像那些人囤了一堆垃圾，不成倒卖倒卖了吗？别人把这当生意，我这儿是艺术。艺术啊，就我不太懂，我问一下，我理解的这个艺术是不是什么音乐方面的，美术方面的？你说的那是下品，死亡才是最高的艺术。哎呦，你那吓着我了，这太深奥了吧？这个人从一出生其实就走向死亡，你恐惧它，但它又是你必然的归宿。这种冲突是最高级的戏剧，所以各民族的文化中也都有对死亡的崇拜。最伟大的艺术作品里也都包含这种态度。文森特·梵高为什么流芳百世？是因为他的画里有一种向死而生的气息。贝多芬的 C 小调，噔噔噔噔；第五交响曲的开篇，很多人说是命运在敲门，错，那是死亡在敲门。因为人类唯一的命运就是死亡。而我呢，放弃了那些间接的形式，直奔主题。当一个生命在你的手里，以死亡的形式被听歌，那就是爱。胡老师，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你一下啊，您说完了吗？太棒了！就虽然我不太懂您说这个什么艺术那个境界啊，我就现在对你的这个艺术这个现场，我就特别感兴趣。你什么意思？就刚才您说这个，哎呀，就是真正的艺术感觉呀，我特别想去你的那个艺术现场看看，您是怎么把我们就是鹏程万里给做出来的。你公司叫什么？国平，寓意呢是国泰民安，太太平平。外面那牌子明明写的是海丰公司，这公司不是你的。哎，胡儿，您那肯定是误会了。您稍等，小顾，胡老师让您久等了。久等什么？把你们几个给我叫来。稍等啊，稍等，我问一下，您提示的特别好。过来，站好。宋总，还知道我是宋总啊？是不是拿我的话当放屁呀？我跟你们几个说了多少遍，上一个公司的牌匾赶紧给我摘了，扔了远远的，怎么就不做呢？熬什么熬？我干什么吃的？没忙过来。什么？还有你，
你作为我的私人的这个秘书和助理，这事儿还用我再提醒你吗？我昨天给他们打电话了，他们说最近订单特别多。我不想听这个，我只要结果。最晚明天早晨，我希望我的牌匾出现在我的公司门口。如果拿不来，我1分钱不会给他们。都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滚出去！哎呀，我要是误会吧，我，哎，你看我就说你2句嘛，怎么还闹情绪啊？没有。什么没有？就全在脸上了吗？啊！你作为我的私人秘书和助理，你得什么事都想在我前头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让人胡老师觉得咱们这公司是假的呢，明白了吧？我知道你已经认识到你的错误了，那个就忙去吧。误会吧，我说是误会吧。走走走。小姑娘，没干过助理，没干过秘书，得慢慢培养。你看这还得哄着。什么女助理、女秘书的，不就是高级妓女吗？办不成什么正事。胡老师，有些话呀，我觉得不能这么说。我就是一个糙人，我不懂你说什么艺术啊、境界啊，我只懂做买卖。那今天咱就谈做买卖，咱们俩之间那买卖价钱，我再给你翻1倍，怎么样？商人就是商人，你不配看我的现场。先交定金，然后等我消息。没问题。好，你要走，我送你。小郭，小郭来了。那个胡老师要走啊，送一送。哎呀，今天您能来啊，我真是太高兴了。也希望咱们能够合作成功啊，也希望看到您那个真正意思。那行，我就送您到这儿。出来吧。拜拜。慢走啊。有病啊！看出来了，就你闲。你们怎么找到这么个地儿的？想知道啊？啊，保密。肯定是老魏。明白了，那小雨呗。上钩了没有？魏队运筹帷幄，宋处随机应变，他想不上钩都难。本来这活是我的，看不上，他非说我这气势不符合老百姓形象。哎，我倒是觉得宋处这话说的对。不是，人家主要是为了跟开颜搭档，你还没听明白这话？你闭嘴吧你！哎，去，你幸亏没去。我跟你说，就这货他就是一变态，他完全瞧不起女人。还说什么死亡是什么那个什么最高的艺术。我跟你说，你要去了，早给他扣了。你去？他说这话了？对啊，我在那都瘆得慌，你知道吗？怎么了？聂小雨看的书里边也有这句话。啊？谁？不，岳爱卿。哦。
好，那只鹰已经交给森林动物园了。要是于爱卿受害的时候，咱们在就好了。哎，你看，凶手分完尸，直接拿水一冲，血直接就流到地下去了。但是缺了个东西，邪纹宗教。它用完之后可以烧毁啊。吴峰，你涉嫌非法贩卖野生动物，同时我们还怀疑你有其他违法行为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审问，你要如实回答我们的问题。这个人认识吗？人？我为什么要认识他呀？我认识你们俩，还谁呀？那陈海平呢？你总认识吧？认识，我妈同事。你是不是追求过他？自作多情。正面回答我问题。是，我承认我曾经一度对他产生过兴趣。是因为他颈部的曲线几乎完美，仅此而已。那你承认你追求过他？那后来为什么不追了？这是我的自由吧？那我现在问你，你为什么不喜欢你的老板啊？别在那扯没用的啊！我告诉你，吴峰，我没有足够的证据，不会问你这些问题，知道吗？问你是给你机会，要觉得你不回答，我们就没有其他的办法。好好的看看这个人认识吗？认识，医学院的。你知道他对陈海平做了什么吗？你知道吗？陈海平告诉我们，他被这个人侮辱了。你知道之后就再也没有去找过他，是这样吗？那个女人她自己不检点，让别的男人有可乘之机，难道这后果应该我承担吗？你喜欢的女人被人侮辱了，你不但没有保护她、安慰她，你反而像个缩头乌龟一样躲起来，你就是个懦夫。你只配在废墟里摆弄你那些让人恶心的艺术。你可以侮辱我，但是你不可以侮辱我的艺术，知道吗？啊！不可以侮辱我的艺术。还有你们说那个鹏程万里，你们知道吗？那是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们用生命、用死亡来创造的，死亡才是最高的艺术。闭嘴！小郭，我带着去。走。佩妍，哎，喝水。不渴，一会儿咱俩去吃宵夜吧。不饿。哟，这么晚了，一会儿我送你，你别骑自行车了。不用，我骑习惯了。哎，你怎么看胡峰这人啊？我希望他是演的。我觉得不像。来，怎么样？完事了。哎呀，这胡峰啊，他就觉得自己特了不起，那我觉得啥也不是。你咋这么情绪化呢？这应该不是一个审讯结果呀。他的意思是，这个人外强中干，反而不像薛家健那么难对付。
他承认自己知道陈海平被强奸的事情，但是从他的反应来看，他把更多的不满是放在了陈海平的身上，对薛家健没有太大的仇恨。就这么说吧，就是一怂货啊！不管是杀人碎尸还是抛尸，哪一项放他身上都能吓尿了。哎，干嘛呢？这么平静，不太像你风格呀。这不吸取教训了吗？确凿证据到之前都得，乐观也好，悲观也罢，都，反正现在那个技术已经把这个血液和土壤样本都拿走了，去检测了。哎呦，我真是希望他是演技高超啊！哎，可不能这么希望啊！你这就属于恶意，当心他老师带你上课去。哎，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怎么就不能这么希望？你说上什么课呀？不，我觉得人开书的没准就是演的。不，我这么说确实不够严谨。卫队说的对。不是，看来你听不出来我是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你没事你走吧，行不行？啊，你这身上都有味儿了，你回去洗个澡。我作为处长，我给你放假，你明天中午来上班，行吗？你心有这么好？我关心同志不行是吗？感谢你的关心。那这样，宵夜谁去？我不去。等两个。你等会儿，我那个就是肚子，我就是刚才咕噜咕噜叫了。不行，你等会儿。我明天能请1整天的假吗？有点事儿，宵夜去不了啊，抱歉。那个，他这不去了，你是不是也不去了？确实有点晚。你有什么事儿，直接跟我们说就行了。我就要等魏国平来，你找他干什么？我要跟他把话说清楚。跟他说什么呢？说到找人打我这事儿，你刚才自己也说了，打你是谁都不认识，你怎么知道是他找人打的你呢？打我的人让我搬家，除了他还有谁能干这事儿？让你搬家，什么理由呢？他肯定觉得我骚扰他妹妹了。那你有没有骚扰他妹妹啊？我没有，请你不要冤枉我。我没说你有，我不是得调查清楚吗？他没有骚扰我，我可以保证，我哥不会对你做这种事儿。你要觉得我住这儿对你有影响，我可以搬走。下次再来啊！我们上次说的你们的蛋糕，谢谢老板。哎，咖啡怎么样？挺好的。那就行。你怎么来了？我觉得挺好喝的。哎，小郭，弄杯咖啡。坐。你怎么来了？王德发怎么回事呢？啊，我找人收拾他了，那么不老实。哎，这么大的事儿你也不跟我说。谁让你去找他的？还动手了？那肯定是他们几个呛起来了，打2下没事。呛起来也不能动手啊！什么叫打2下没事儿？我妹妹的事儿，你别掺和，我自己能解决。你怎么解决啊？你能打他还是能骂他呀？我至少能把我妹妹搬我那儿住去。搬你那儿住，你那么点儿的地儿，你们俩怎么住？我可以上别的宿舍去啊！那谁照顾他呀？行，你别管，别管。哎，这样搬我那儿去啊！行，我再给他找个保姆。我说真的，别折腾了。不折腾，都一家人。臭老头。坐吧。谢谢。知道我为什么找你吗？有人投诉。
这个事情呢是这样啊，不用解释了。你这个人呢，做事不太守规矩，但太出格的事还不至于。你那个朋友聂小雨来过了，主动为你澄清。他说是完全出于跟你妹妹的关系，他去找了王德发的麻烦。这事你完全不知情。对，是个不错的姑娘，可惜。您放心，我会协调好这个家里和单位的事儿，我不影响工作。王德发那儿，我会找人再去做工作。就算他实在不愿意搬走，起码做到井水不犯河水。谢谢。要，我先走。好。罗老头。愁眉苦脸的，一看又挨批了。还真不算，打一巴掌给个甜枣吧。行，有甜枣就不错了。你们在肠子里发现的血迹检验报告出来了，没有发现人类的血液。还有，胡峰的指纹检验报告也出来了，和发现的完全不符，白忙活了。说到指纹啊，之前漏采的那些人员都已经采集完了，经过比对之后，没有任何发现。那个蒋什么善，采了吗？采完了，抓紧时间比对。好。头儿，我们去邮局也查过了，每天从一些院，发出的信件实在太多了。哪些是于爱琴寄出的就很难查，更何况他很有可能从别的邮筒寄出。收信情况怎么样？学校也核实过了，除了家信，于爱琴没有收到过其他来信。不过我也会继续调查他有没有别的收信渠道。哦，对了，那个罗斯提供的生日聚会名单也已经核实过了，没有发现疑点。还有那些冷门书的借阅人，初步筛查也都不符合作案条件。那也就是说，现在所有的线索都断了。谈什么气？山中水尽疑无路，柳暗花明又一村。咱们命不可能这么差，好的时候没准该来了。都给我振作起来啊！咱们这一路走来，虽然没钓到什么大鱼，虾兵蟹将可钓了不少，对不对？啊，开心点啊！还有咱们破不了的案子吗？啊，好。山清水净哪有路？柳暗花明村在哪儿？市刑警队。啊！电机厂着火！小聂总好，小聂总来了。小聂总，哎，张经理，小聂总，你怎么来了？美高美都重新开业了，你怎么愁眉苦脸的？今天丽丽没来。没来？是不是生病了？你让人家养好了再来，别跟周扒皮似的。就不是这么回事儿。怎么了？又跟那小白脸扯上了？哎呀，怎么跟你说呢？丽丽，小雨，哎呀，怎么弄成这样啊？自己不小心摔的。
这哪是摔的呀？好好休息吧啊！谢谢医生啊。哎，张经理都跟我说了，他就是个混蛋。小聂总，这个人是聂主任请来的贵客，咱们得罪不起。我管他谁啊，谁也不能这么祸害女孩。祖宗，我没法跟聂主任交代呀。那我找魏国平，我就不信警察还治不了他们。小聂总，啊，我跟消防支队这个领导都谈过了。国平啊，你对这儿我看比较熟悉，师傅们也都信任你，安排你带队还有分局，一起跟这个消防支队组成联合专案组。不管怎么说，就是要尽全力把造成这个事故的原因彻底查清楚。肯定是有人故意放火，不可能是意外。行了，国平啊，给大伙一个说法。你要什么说法？现在什么结果都不知道了。我们先第一步得是配合这个消防部门，先把这个事故原因查清楚。大家放心，好吧？爸，我妈呢？我不是你爸，也没你这样的儿子。你看看，干这好事儿，把人都害死了，天天跟他们混在一块儿，滚回家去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这不是我干的。你别说话了，来，赶紧离开这儿，快走，别在这儿待着。有你什么事儿啊？他是你哥，我哥，我只有一个哥，我哥现在躺在烈士陵园呢。你算个屁呀！肯定是聂宝华派人放的火。妹妹，不要纵火把我妹妹跑了！赶紧走！快！不能走！别起了，别起了！这里！把那门挡住！挡住！都挡住！这是谁干的？不是咱的兄弟，我都问过了。问有用吗？去，把人给我找出来。好。我来钱湖之前，就听说聂主任你胆大心细，手段也够硬。怎么，被烧死的那个女的跟你有一腿？这高秀莲之前被绑架，警察已经把这事安我头上了，现在又出了人命，我很可能会被彻底钉死。你害怕？不，你怕什么？他们有证据吗？最后这事儿不过也就找几个小喽啰把锅给顶了，伤不着你半根汗毛。你觉得这火是我放的？不是你放的吗？我犯得着跟你演吗？甭管这火是谁放的，但要我说，这把火放得好。要不是这把火，那些电机厂的工人，他会害怕吗？这改制合同他们能签吗？谁会为了那几个钱把命搭上去啊？跟你说啊，就宁江这些事儿，你可能还是不懂。聂主任，魏国平来了。
哎呦，好念！哎呦，稀客，哎呀，特意过来的？哎，路过来了解一下情况。出事了？出什么事儿？你不知道？电机厂失火了，我正在琢磨着该为他们做点什么。哎，你这发小可以啊，没忘本。他是，都是一个院出来的，我这么想，也是应该的。哎，电机厂并购的事儿怎么样了？二哥，你这时候跟我提这个，什么意思啊？国平，咱们之间也就别兜圈子了。我知道你们来找我是怀疑我，对吧？咱们电机厂出来的孩子，当年跟人打架，外边的人怎么说？说咱们是茅房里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谁不知道电机厂出来的人，吃软不吃硬啊？我用这种方式收购他们，跟他们这叫硬碰硬。我有什么好处？我能办得到吗？好，即便我办到了，我身边突然出了那么一大帮恨我恨得要死的人，后边的事情怎么干得下去？你们能饶得了我吗？我这不是给我自己刨坑吗？你干刨坑的事儿还少啊？你谁啊？还一句话，兔子不吃窝边草。电机厂就是我的根，我的家。所以这件事你们不查，我也得查。所以说，二哥，你说你这时候跟我提这事儿，干嘛呢？哎，你激动什么呢？我们什么都没问你，光说一堆。这儿轮不着你说话。苍蝇啊，不叮无缝的蛋吗？是个人就怀疑你，你自己不想想自己身上有啥问题吗？心里没数吗？跟我们厉害什么劲啊？都说了我们是正常的走访，有错吗？我们走访需要你聂主任批准，你给我盖个章啊。走吧，二哥。查案子啊，也轮不着你。走。二哥慢走啊。然后那个你赶紧去到那个豆芽桥派出所，你妹妹在哪？他怎么了？我在现场被围攻了，国平把他救出来了。还有你这么一个哥呀？急了，咱说一句话，他10句话在这等了，不是他才怪。有可能啊，毕竟他想吞并电机厂。你看呀，要不要对他实行监控，查一查他近期和什么人有往来？不像他。没想到啊，聂主任，还有这么重感情的一面，铁汉柔情呗。你不知道的还多着呢。技术部门的鉴定报告已经出来了，可以肯定的是，电机厂这次失火不是意外。而是有人故意纵火，造成了2人死亡，上百人遭受到了身体和财产的严重损失，有家不能归，性质十分恶劣。这些年来，随着经济的快速发展，社会形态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临江市，尤其是前湖区一些地方，鱼龙混杂，形成了大大小小的恶势力。他们有的欺行霸市，恃强凌弱。有的打着各种生意的幌子，干着不法勾当；还有的盘根错节，独霸一方，甚至让当地老百姓都不敢直呼其名，而称其为主任。这些人，他们的气焰实在是太嚣张。同志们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全力以赴，查找到纵火案真凶，
和背后的主谋，还宁江一片太平。我们要让某些人知道，这里是人民安居乐业的宁江，不是他们肆意妄为的乐土。明白吗？明白。看来得把手头的案子放一放，这事儿影响太大了。我怎么有点担心呢？担心啥？没怎么着呢，这就已经把聂宝华给定性了，你没听见吗？不是你真觉得他没问题啊？会所那天聂宝华说什么，你不是没听见？我跟你说啊，你俩虽然是发小，虽然熟，但你能保证这人一辈子就不变了？你就敢100%的保证这事儿不是他干的？这事儿你一定要听二哥的，咱就从聂宝华身上查起，大方向、大原则上都没问题，尤其是你。哎，我忙着呢啊，贝贝，哎，好嘞。怎么了？尤其是你得谨慎。聂小雨，这还用说吗？一点人情世故都没有你。哎呀，哎，人家心里怎么想的，你能知道吗？是不是？就算你不在乎人家心里面怎么想的，总得想想耽不耽误咱们以后的办案进程吧？啊？听我的，没错就可以。警察，身份证，和你身份证不一样。身份证。警察，不一样，别走。对呀，对呀，坐好。汽油的给我查一遍。啊，我来了，让着。哎，说这事儿是麻烦了啊！我说屁股，什么事儿都给让路。真有，知道不？顾开言也破了记录了，是吧？连写了3天3夜。哎，那个鼻子那么灵，嗅着点啥没有？我是警察，又不是警犬。帮我拿着了啊！好嘞。我也走二说啊。是啊。哎呦哟，大哥，你什么情况啊？独守空房啊？62姐独坐绣楼，雨泪汪汪啊！什么我也别闲着了，上车啊！哎，康，哎，3队电话接着。好嘞。哎，你好，哎，您说，哎，是，聂宝华确实势力最大啊，势力最大他就能放火了。你这俩人是不是得掰开了论啊？同意，应该就事论事。你看，那咱就事论事啊。好，你看啊，聂宝华一直想霸占电机厂，没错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说从作案动机上来说，这已经很直接了。有动机他就敢放火杀人了？哎，我没说要杀人啊，我一直认为纵火他的目的只是恐吓、失控了而已。你改口了吗？我改什么口啊？那你告诉我，在这个市里还有谁能用他这种手段？有手段的人多了去了，你不看他什么性格啊？他什么性格呀？我了解他呀。你了解他吗？对呀，我从小跟他一块长大，我不了解他啊？对。你不但了解他，你还了解他妹妹呢。这样，松树，你这么说话就不对了啊！案发以后，我们卫队亲手把聂小雨给抓的，我也较劲呢。哟，干什么呢？人都到齐了吧？都齐了，开始吧。
各位领导，现在目前呢，我们查封了涉嫌违法经营的场所16处，抓捕嫌疑人39人，配合调查的142人。宋哲，我打断你一下啊，我们想听一下你们讨论的结果。报告领导，到目前为止没有实质性的进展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想过吗？我们呢一直是从个人核算工具来入手的，但是您各位都知道，现在我们市场上的汽油啊、酒精管理的确实不太妥当，再加上很多都是私下交易的，我们没法去追踪。还有这个纵火案的人员呀，基本上都是什么大哥手底下的马仔，要想追到这些人，确实是需要一些时间。理由很充分，不怕。同志们，全市这个人民群众啊，都在看着我们呢。怎么的，宋哲？难道你是让我和廖局去跟这些人说，我们找到了一大堆理由，就是没办法，是吗？不是，国军，我不是。坐下。是。你人找错了，几天都白等。嘀嘀咕咕什么？有话说出来。我就说人找错了，可能，当然就是可能啊，因为这事儿也是政委啊，你们领导班定了调、点了名的，我说了也不算。哎，你说说，错在哪儿了？就是嫌疑人方向一开始就定错了。聂宝华，我从小跟聂宝华一块长大，电机厂子弟嘛，我了解他，特别是性格，很有野心，也一直藐视法律和规则。但他这个人平时行事风格非常稳。电机厂大院子弟，谁都认识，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你这不触犯众怒吗？铤而走险，这太反常了，怎么可能是他？他说的也有些道理。有意思，有意思还在后边呢。我认为，他很有可能就是替别人挡了枪，或者是别人让他故意中枪。你是说我们的侦查方向一开始就错了？当然了。有证据吗？好，我们就等着你告诉我们，这个让他挡枪的人是谁？过来啊！过来你！你过来啊！你过来！你过来！你站住！又他妈输了！哎，要不我们玩街霸？玩个屁！水果机都没没收了，这都是给小孩子玩的。你打会儿台球。哎呀，谁让最近风声紧呢？都怪黄毛那家伙，关他什么事儿？没事，是不关他事儿。我就是骂他骂习惯了。哎，最近怎么没见着他人啊？这扫走了？不知道啊，我也好几天没见着他了。喝咖啡别咂巴嘴儿。喝咖啡别用勺。我干了。咱俩约会，你干嘛带个人？谁跟你说约会？
哎，有我在，那怎么能叫约会呢？是调查。魏警官您好，我叫聂小雨，今年26岁。我最喜欢看的电影是《唐伯虎点秋香》，我最喜欢听的歌是《男人不该让女人流泪》，我最喜欢的人是……好，我知道了，你找我有正事儿，我已经把场子清好了，没有外人，你说吧。美高美那儿的人还都熟吗？你不是不喜欢吗？早不掺和了。偶尔还是会联系一下。我想让你帮我去美高美这个厂子查一下，看看有什么新的信儿。你们不是认定是我哥干的吗？谁说的？我们头儿可没这么说啊！聂宝华再傻，他不可能在这个节骨眼上。我继续喝。那跟我哥都没关系了，你找我干嘛呀？这个事儿不小啊！我琢磨着呢，不管背后老大是谁，你干具体活肯定是小崽子嘛。小崽子都有一个共性，就是干完活特别爱显摆，尤其是喝酒之后，尤其是在女人面前。你们美高美这个厂子啊，这种人特别多，明白吗？那倒是，你就不怕已经被灭口了？你要是老大，你敢吗？不挑时候啊！我们查得这么紧，抓得这么严，谁敢在这个时候非正常死亡？谁敢在这个时候无缘无故失踪？听得明白吗？听得明白。走吧。啊？去查呀。行，我知道了，等我消息吧。小郭，给他们免单。真不错，点心不错。点儿去。哟，赵公子大驾光临，有事儿说事儿。我去跟你5分钟。电机厂。继续。我知道赵公子对电机厂很感兴趣。可这聂宝华折腾了大半年，没什么进展，您就不考虑换个合作伙伴吗？说说吧，你不要强在哪儿？我够狠。怎么说？那把火。你想怎么整聂文华？我不管，但是你这么一弄，电机厂的人本身就对钙质有很大的抵触情绪，你让我后面怎么办？我赵刚混了这么些年，没见过打不服的人。打1回不行就2回，2回不行就3回。电机厂那帮人现在是火烧脑门子顶上了，等这把火熄了，他们还能剩下什么？就是害怕。人一害怕，心就不齐。我有的是招，让他们越来越害怕，到最后就得乖乖签字。我们让他们签什么，他们就得签什么。我们。聂宝华现在已经被搞得焦头烂额了，
你要是还想跟他继续合作，今儿个就不会来见我。你好像比聂宝华更坏。聂宝华最大的弱点是想在下水道里捞金子，还怕脏了手。我不怕。可是你别忘了，那个魏国平就是从电机厂出来的，所以这个事儿最终肯定得有个结果。警察的注意力现在都在聂宝华身上，谁顾得上我呀？你也别得意太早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我找合作对象原则很简单，谁有能力，我就跟谁合作。得嘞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件小事你也先帮我办一下，回头我让秘书告诉你。听您吩咐。您吃饭啊？里边请。我不饿，下回。哎，您别走啊，我给你打8折。哎，兄弟，不是李哥，我蒋广善是哪儿得罪你们了？我今儿给你们赔个不是，行不行？我还要做生意养家呢。老板，你说啥呢？我们没说不让你做生意啊，客人自己不敢进来，怪不得别人。兄弟，你们每天往这儿一坐，从门口过的，你说谁敢进来啊？老板，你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是我们是坏人了？人家我没说你们是坏人。干什么呢？我没说。干嘛呢？包总，啊，包总，你来的正是时候。这几个人来我这儿好几天了，每天往这儿一坐，你说谁还敢进来？你看看。我们来吃饭，没点菜啊？你先闭嘴！你们这么多人在这儿吃饭，就点这么2个菜，啊？然后一坐在这儿坐1天，你们这不是捣乱，这是什么呀？这谁也没规定不能只点这几个。你少废话！客人呢？身份证给我拿出来，给我拿出来！不是，包子，算了，走了，撤了。你站住！付钱呀！不好意思啊。撤了。包总，感谢，真的。没事，你安心做你的买卖啊，你不用他的。以后啊，他们要来你就直接报警，好不好？好。谢谢。那我走了啊。好，有事打电话。好嘞。大哥，就是这儿。肯定是得罪人。这上的关系够狠的，家长。行了，大家都别围着了啊，都散了吧，散吧啊。好，走吧。
找这儿啊，这是？啊？这是不是昨天来的那帮人干的？这么着，你给我到所水局去认人，认出来一个我逮一个，好吧？算了，boss，他们都蒙着面呢，我当时也吓坏了，我都没敢看他们。不是老蒋，你自己个儿也琢磨琢磨，你最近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？这摆明了都是冲着你来的呀！我能得罪谁啊？我自认倒霉吧。那不行，这事儿我还一定得查个水落石出，还反了他们了。那先帮着收拾收拾吧。我来。哎！搬走吧，要不赵刚还会叫人来。你们什么意思啊？我没得罪过你们。你得罪了他朋友，自己不知道吗？少华，boss，你在这干嘛呢？我刚想上个厕所，现在又不想上了。老蒋，哎，这小子跟你说什么？他找我要纸。不好意思，开饭馆的哪有把客人拒在外头的道理？整几个包子总有吧？行，我给你拿几个包子。来啊，这个给送了。好，慢走啊。真忙啊！找你过来喝个酒，是真难。我说你这3天2头就警察过来转悠，我还是少来的好。赵公子，警察来这里都是例行公事。要我说，电机厂这把火，直接把电机厂这块肥肉烧成烫手山芋。看警察这架势，不查出到底是谁干的，绝对不会罢休。查呗，反正查到最后，跟我也没关系。我知道是谁。谁？其实说白了，
到底是谁干的，我一点都不在乎。我更在意的是，我选择的这个搭档，到底值不值得合作。几个警察来我这儿转了几圈，咱不至于那么紧张。这要搁以前，不是家常便饭吗？你知道在宁江有多少人想看我聂宝华的角落？我聂宝华在别人眼中是什么样的人，这不重要。重要的是眼前咱们这件事儿，它得成，你就走着瞧吧。聂主任，你知道你身上最大的缺点是什么？说。那个是那个赵刚说的很准确，说你想捞金子，却又怕脏手。聂主任，咱们要干成大事儿，不能瞻前顾后，你得压得住啊。兄弟，玩狠的谁都会，我也从来没怕脏了自己的手，不然我也到不了今天。但电机厂这回事儿，来硬的，是真不行。你就放心吧。老刀，安排好。哎，刀哥，回来。干嘛？都安排好了。哎呀，聂主任，这老三样都玩腻了。你看这么着行？你敢说出去，全家都会跟着倒霉，记住了。吃这个。哎，放这。叔，芝麻馅的，你们吃。小雨啊，哎，茶叶一会儿凉了，你过来歇会儿呗。啊，不用，我给他收拾。哎，你们也来吃啊？你们别光顾着吃，干自己活。怎么着？刑警队变食堂了？哎，卫队不在啊？哎，宋楚，太爷，你怎么来了？电机厂的证人证言都汇总完了，我想给他看一眼。啊，给我就可以。好。哎，聂宝华的妹妹。大叔，哎，我有名字，我叫聂小雨。啊哈，谁让你来这儿的？你来啦，找你有事儿啊？不让你打长工啊？你查出来了是吧？啊，是。啊，说。有个叫黄毛的，但是他住哪儿叫什么还不知道。纵火案一开始之后，他就没露过面。还有一个女孩叫 Cindy， 之前在美高美上班，最近买了好多烫伤膏，还有消炎药。主要是她男朋友就是这黄毛。你是什么新什么地？住哪儿？ Cindy 人家夜总会上班的，名字都是假的，住哪儿能告诉你？来，先吃一个。哎，那个，就我觉得小雨提供的线索很重要。
卫队，你看是不是咱现在去药店查查呀？好，查一下这个，谁在最近买了烫伤膏。3队动起来，走。站住！跟谁说站住呢？团长没跟你。那个，廖姐，这样啊，我想问你个事儿，怎么就这么巧，在这个节骨眼这么重要的信息被你给发现了？那你觉得，在哪个节骨眼上我应该查到呢？只告诉卫队。那不然呢？我告诉你啊，宋副处长。你觉得你提供这个线索，我会相信吗？我没求着你呀，你爱信不信4队跟我走。叶小雨同志，你刚刚提供的线索很有用，我需要记录一下。行。开始吧。开始吧。主任，小聂总说放火的人找到了，何勇的手下叫黄毛。赵刚的人。对，并且魏国平也在找黄毛。我觉得，像黄毛这种小角色，即便是被抓了，只要钱给的够，什么事他自己都能扛下来。赵刚还是什么事都不会有。你什么想法？赵刚总给咱点火，这回也轮到咱给他扇扇风了。扇风？那你出手优劣？别看了，没人。我兄弟，兄弟，出来吧。
们就别搞得这么麻烦了。你我无冤无仇，有人想让你闭嘴，有人要你的命。你死了，你可别怪我啊！救我！有人要杀我！救我！叫什么名字？丁小楼。黄毛是你吧？是我。哎，你们抓我干啥？哎，是有人要杀我！是不是？说你可真行啊！不打无准备的仗，这家里连手术室都没有。说你这招可真够狠的啊！让刀哥去假装杀了黄毛，让黄毛误以为是赵刚想灭他的口，这黄毛不就很自然就反水了吗？这下赵刚可就麻烦了。其实你一直知道我跟赵刚有接触吧？跟踪过。我这兄弟跟赵刚那帮人不一样，不需要我安排。叶宝华让咱们搞的焦头烂额了，咱们一定不能让他缓过这口气儿来。
就算不能利用警察把他彻底干灭火，他本人必须完全消失。刚哥，你放心吧，这事儿我早就准备好了。哎，那黄毛呢？早就藏起来了，等风头过了，我知道该怎么办。把这件大事办成，我接替聂宝华，钱湖就是你了。我敬我刚哥一杯。哎，聂宝华把自己叫主任，我是不是应该也改个称呼？他是主任，那你就是厂长啊。厂长，嘿嘿，厂长好啊！那以后让兄弟们就叫我赵厂长。好。哎，赵厂长，我敬你一杯啊。那赵厂长得跟你喝一个呀。刚哥，勇哥，这不好了，出事了！你来这儿干什么？不是让你看着黄毛吗？是，有人要上去杀黄毛。谁呀？这我可不清楚啊，刚哥。那黄毛人呢？死了？那倒没有，应该是被警察给救走了。